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我是林谦志老师。目前是在台湾金融研训院。我们全国的最高金融国家智库在担任精英讲座的一个工作。我想我们在台湾金融研训院我为大家就来讲授有关于不动产法拍风水以及有关金融方面的各项的一个专业的一个课程。那我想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法拍屋的一个疑难跟杂症。我想在所有的投资当中大家对于有一种东西就是既期待又怕受伤害那个就是叫做法拍。法拍顾名思义它叫做法院拍卖。那我想法拍这个部分它牵涉到的是一个专业的知识，它牵涉到的是一个心理学的知识，它牵涉到的是一个有关于易经方面的一个所谓的奇门遁甲的方式。我想我们在台湾金融研训院的一个相关的法拍课程当中其实都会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我想大家面临一个所谓的一个法拍，究竟您最怕的是什么？我想第一个您最怕的一定是法拍的风水。大家都说法拍的风水不好，因为前面的风水不好所以他才被法拍。但是跟各位向您报告一下我在多年前曾经协助一位在我想在中部地区专门在训练就是风水地理师的一个机构之前他也都说法拍风水不好，但当他发现到说法拍是可以用便宜的价格买进好的一个土地，后来就用这笔土地来作为一个训练风水师的一个训练的一个基地各位好朋友，当一个法拍的土地可以被规划起来作为一个训练风水师的一个基地，你想法拍的风水是不好吗？我想不是的，因为风水是叫做阳光、空气、水。如果你来台湾金融研训院，我们就会教导你如何把法拍屋改造变成一个好的风水、好的房子。所以没有不好，没有风水不好的法拍屋，只有你学不学而已。我想第二个部分要跟各位来做一个分享的，就是我想在法拍的部分它有一个特色，全世界没有什么东西比法拍能够让你赚更多的一个财富。为什么呢？有什么东西能够一次就你不用杀价，政府就主动帮你降两成，因为法拍它每一个拍是降两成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它是一个绝佳的一个投资。那当然虽然是绝佳的投资，你都常听人讲说那万一我碰到不点交的怎么办？各位，如果在台湾金融研训院，我常教大家，其实在我的眼中，点交跟不点交其实它都是一样的。原因在哪里呢？我想会变成不点交，会变成所谓的刻意的不点交，那必然就是有破绽，它是可以解破的。所以我们就有办法透过一个法律的一个手段，或是透过一个沟通的手段，让不点交把它变成一个点交。所以往往大家在看法拍屋公告的时候，就把不点交就略过去了，有时候财富就从您手中轻轻的就跑过去了。所以我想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不点交点交它这个是大家所关心的一个疑难杂症。我想在我们的范围当中，我想其实是可以透过种种的一个教学的手段告诉大家你怎么去处理点交跟不点交的一个问题。那在其次，有些人会问点交，虽然点交了，那点交是什么东西？要点交什么呢？我想各位在一个点交的过程当中，你会碰到一个疑难杂症。万一上一任的屋主他绕跑了，他甚至把他家的那个祖先的牌位，把他家的祖先的神佛这个神像都摆在法拍屋里面，各位，你一定会问说，那怎么办？怎么处理呢？我想这个法拍屋的疑难杂症，就是我们在课程当中要来跟各位做一个分享跟解析的。那我想还有一个事情，比如说当我们标到一笔土地，那土地上面它有树木啦，土地上面它有别人种的果树，有别人种的花，种的植物，那请问一下，那像这样的情形之下，那我要怎么点交呢？我想诸如种种有关于各方面的一个点交的一个这方面的问题，一定是大家所关心的。
大家所关心的，我想我们都其实都可以透过我们很实务上的一个经验来告诉大家。讲的法拍的好处那么多，讲的法拍的点交跟不点交都不是问题，但最重要的一点，你一定会问说，那请问，我虽然知道怎么点交，我虽然知道不点交把它变成点交，我虽然知道法拍屋的风水怎么去改造，但是万一我没有标到呢？所以我想，其实所有法拍屋的各种的疑难杂症，集中在一个重点，你要标到，你不标到，其他一切都叫做白费，一切都归零。因此在一个如何得标，我想得标才是一切的一个根本。那在得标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会在教导你说，第一个，你要怎么写标单，你怎么去判断一个房地产会有多少人去标。我们可以发现到在法院的一个法拍的现场，为什么有些案件去标的是小猫一两只，有些案件去标的却是一两百人。所以在这个当中，你就在要先做判断了。那做判断以后，你就选择一个标的物，标的物选择出来以后，从判断当中你再看说，我到底要如何出价。那我想一般人对于所谓法拍的一个价格，只会看说，法院所拍卖的底价是多少，我按照它的底价多少，按照市面上所提的溢价率多少，把它加上去就对了。我想这样子是对吗？恐怕不对哦。因为在法拍的每一个拍摄的过程当中，它会碰到种种的一个所谓的不点交，中间因为被所谓的原有债务人或第三人占用所产生的一个不点交的结果，而构成他所谓的一个流标的一个情况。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你所看到的底价其实它并不是一个公允的一个底价。因此在这个过程当中，你要怎么拟定价格，你要怎么去判断这个法拍它原始公道的价格是多少，我想这个就是我们在台湾基层研训院有关于不动产法院拍卖的一个实战课程当中要教导大家的。那当然最重要的一点，除了这些刚提到，就是判断一个这件标的物它的一个公道价格应该多少，但是你也要应该知道说，整个一个法拍市场的价格当中有几个价格，一个价格市场房地产的市场的一个价格，一个叫做市价。市价就是所谓的你就问那个房屋中介啊，请问价格多少，他给你开多少价格，那个叫做市价。一个叫做实价，实价是时间的时，它叫做时间的价格。一个法拍屋，当它被所谓的一个查封开始，一直到它拍卖，各位您知道吗？如果顺利都没有受到阻挡的话，要经过七八个月。试想这七八个月当中，台湾的金融，台湾的房地产市场，世界的金融影响到房地产，它产生多少的一个变化？因此，你就要知道说，这个房子当初在所谓的一个法院的建价当中，它的时间的价格是多少？所以由时间的价格再判断出我们应该要投标多少金额。最后还有一个所谓的我们讲的实价，就是实价登录的实价。那实价登录也是在我们要投标法拍市场的一个这个投标价格当中，你要做判断的一个方向。那我想实价登录我们都知道它只是提供一个参考而已。因此在一个所谓的不动产法拍的课程当中，我就会告诉大家什么是市价，什么是实价，什么是实价登录的一个实价。我想以上几点来跟各位分享来各位解惑有关于你进入法拍市场的各项的疑难跟杂症。我想一切都是很简单的所谓的当你的窍门一开了，其他都 OK 了。那欢迎大家到台湾金融研训院来报有关于不动产法拍的一个实战的一个课程谢谢大家，谢谢。